到奉献每一这个人物的身世还有环境啊，都是我所没有经历过的。我是 Peter 何润东，我这个角色观音呢，他是一个非常讨人厌、非常叽歪的，就是你看到他就想揍他的一个角色，所以会蛮有趣的。作为一个歌手，今天呢就不务正业来演了一个傲娇女徐若琳。我是魏千祥，我是邵雨薇，我是扮演张泉的纪宁。一定要看啊！现在下载乐视视频客户端大千世界走着瞧。